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漂亮的家，有史以来最漂亮的。比较特别的是，它是吃电池，装3个4号电池之后，就可以有一些比较深山的营区的话不供电，你们就可以带这种灯上去。结果我们组装完毕，要进行最重要的生活部分，居然跳电了！暗迷蒙，第一次露营遇到这种跳电，会恢复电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真的会崩溃，因为现在2度哦，很冷哦，不要给我闹喽。我是艾瑞麻叔，今天来露营啦。今天是大年的，好像初5还初6吧。想说把握今年有非常长的年假，大概9天还是10天，所以今天来露营。露营那么久的话，其实一直没有看过云海，所以今天特别找了一个云海的露营区，叫云境松林。然后它在苗栗的南庄，其实不会太高。刚才开来的话，山路觉得没有很远，大概海拔1000公尺而已。我们现在就是先搭帐篷，明天或是清晨的话，再跟你们分享我们到底可不可以看到云海呢？希望可以看到云海，因为这是我本次最重要的目的。哇，超大的，好像狼犬哦。这边的话停车比较麻烦，因为它路很小条，所以是停在这边。可是你看到，它这边超级的窄，很难拿东西，所以就变成我们要先把车往前面开再拿，要不然后面的话会整个卡到后车厢，这是有点不方便的一点啦。它的车就是要停在营位的下面，所以如果你有带很多东西的话，有点麻烦，因为它需要把你的东西拿上去，先把东西撤到旁边，再拿上我们的营位。好险我们有带这个推车，就比较轻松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家 A9 营位，每个营位都有配一个洗手台，喜欢它这个木栈板，我觉得这样蛮不错的，独立的感觉。如果你有推车，这段路也是不可以省，还是要搬上去你的阶梯到你的家，就有点小小的不方便。One day in, one day out, on top, then you're down. The highs and the lows keep swirling. Walk these. 现在来开箱新的地毯，因为我们最近都用隧道帐，然后一般隧道上它有附一个地垫。这地垫的话，你看这样抽，所以我们已经抽了好多次，3、4次了吧。它这个很方便携带，因为一般的地毯不都很大很重，可是它这其实还蛮轻的。重点是它有附这个收纳袋，然后它就可以这样背着。就是我从车上拿下来的时候就可以这样，现在收成这样就很方便，可以放在车子后座。就可以把它铺在正中间。它有很多图腾啊，我们选的是原始部落图腾。地毯它其实有蛮多种摆法，很多人的话都是喜欢把它放在这个床。露营的话鞋底会脏脏的嘛，所以很多人就是脱鞋子，然后这是当一个脚踏垫。进去房间的时候就把鞋子脱在外面，然后脚踩进来进去。第二种方式就是我们今天会用的方式，就是会把这个摆在前面，等下会把蛋卷桌放在这边，然后我们就可以脱鞋子踩在这边，然后在蛋卷桌上面煮菜。然后它这个的话是可以水洗的，因为很多人怕脏嘛，它是可以直接水洗的，所以就是还蛮方便的。又是这种原始的那种图腾部落风，我觉得蛮适合露营的。这样讲好了，就可以这样脱洗鞋。其实蛮舒服的。然后我想要开箱这个，这是在迪士尼买的东西，弹簧狗的餐巾纸架，我觉得这个蛮便宜的，它好像才400-500而已。我们之前有在生活工厂买一个餐巾纸架，那个我每次都不太会用，因为它一直撞到桌子，觉得很烦。屁股这样转，尴尬，太短了，台湾的餐巾纸太长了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就这样。它可以站起来，站着就好了。然后其实后面可以啦，可以吗？开箱失败，因为你们要再去买短一点或是小一点的餐巾纸。那我们就是反正就先将就一点，只是我们拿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就这样。这样还是很可爱的。好，那我们要布置其他的喽。再来这个好物也是我之前团购过，然后真的觉得它超级的好用。如果你们没有买的话，就是之后如果开要再买一次。它有附个收纳袋，然后打开的话，它其实是2用的。就是它可以当桌子，又可以当垃圾桶。要买这之前，我的垃圾桶的话都是丑丑的塑胶袋，但有这个的话就变方便很多。把桌子撑开之后套上塑胶袋，但是它附了塑胶袋，如果它的塑胶袋用完的话，你可以用自己的。它那么小的原因是因为它可以分类，就比如说这是纸类，然后一般垃圾，然后回收这样子，把它扣上去。装好啦，然后它2用，你看上面它是可以放东西的，我觉得它蛮稳的。之前还有在上面煮菜都是 OK， 然后你要丢垃圾的话，这边还做一个圆弧形，就可以直接丢进去，非常的棒。我们挂完灯之后，这次还有2个新的灯，是特别颜色，然后它其实还有其他颜色，墨绿色跟米白色。然后我想说，我们的帐篷跟木头桌都是那种原木白白的，我们就选比较特别的这种复古的蓝色。一个的话就是这样直的，然后一个
个话是有冒烟的。它比较特别的是它是吃电池，装3个4号电池之后就可以有一些比较深山的营区的话不供电，你们就可以带这种灯上去，因为它是用绳子，所以你可以一长一短的吊。这是我们之前买的灯，需要有挂钩它才可以挂起来，就是比较制式化一点。可是这种的话，因为它有绳子，所以我想挂哪里就挂哪里，就算它没有挂钩也可以。然后它可以调短调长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的话它比较灵活运用，你也可以这样一长一短做搭配，蛮漂亮。重点是它颜色超级的美，不是玻璃，是有点那种塑胶感觉，所以其实它也防水，然后也防摔。它这个灯是特殊材质，然后是防水也防摔的。然后我觉得很特别是这个绳子，它就是可以自己调整长度。比如说，如果我今天想要长一点就绑长一点，那我想要短一点的话就可以绑长一点，就是它非常人性化，可以调整。然后有2个款式，有冒烟的跟没有冒烟的。重点是它颜色都超级的复古可爱，然后就是露营必备，超赞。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漂亮的家，有史以来最漂亮的。因为有这个地毯的加持，有地毯就变得很美。然后这是弹簧狗，超级的可爱。然后过年有带橘子。我觉得另外还有一个漂亮的点，还有就是我们把以民俗风的这个毯子，所以就是有对应到。然后这个是蓝色的灯，我这次还带这个很可爱的篮子，摆了好久，第2次派上用场。我的手冷到冻僵了，没办法使力。电热水壶也是露营必备的，然后它这个洞口就可以直接泡热咖啡，我觉得也超赞的。终于可以开吃晚餐啦！晚餐是吃火锅，但是太好笑了，因为我们去太多次日本，为了要省钱，所以我们的锅底是用辛拉面，非常的可怜，用泡面当汤底。但是因为我又很怕辣，所以又另外买了这个乌龙面2个 mix 版，要不然我不知道，我好像没有吃过辛拉面，因为我真的是超怕辣的。辛拉面会很辣吗？营区又遇到可爱的大哥，这是他自己烘的龙眼干哦，感觉很好吃哎。太冷了，这个温度正好来开箱。我们去年12月、11还是12月？忘了。去年跟萤火部落买的烽火台，就这样吗？对，就这样。这么薄，超薄的哎。来开箱，轻量化，轻量化，我觉得这个很赞，轻量化。而且我觉得现在温度比我们去日本滑雪还要冷，应该有2度，因为我刚刚吃饭的时候是4度，现在应该更冷。组装完毕了，真的只要60秒，它就是这个铁片有这个洞，然后把它穿进去支架，4个角这样完成了，完全是可以一只手拿起来的重量，超轻的。它另外还有附一个网子，可以让你在上面放东西。结果我们组装完毕，要进行最重要的生活部分，居然跳电了。暗迷蒙，第一次露营遇到这种跳电，会恢复电吗？如果没有的话，我真的会崩溃，因为现在2度哦，很冷哦，不要给我闹喽。我们上网买了龙眼木，然后这店家很贴心，它里面有附火种，好像还有不插电的灯可以用。大哥来支援了，哦，电回来了，太开心了！我以为我们今天要在没有电毯的交劈柴。哦，哇！直接叫大哥全劈完，结果这位在抓狗，然后叫大哥劈柴。大哥教单峰要这样塞出去，但不要拉回来，不要来回，只要一下停，一下停。开箱成功，成功点燃啦！我的蛋连在一起啦！我们今天早餐吃的比晚餐好哎。加棉花糖，超可爱的。然后我们的早餐吃的比昨天好，鸡排跟虾饼，还有 cheese 蛋吐司，弥补我们早上没看到云海的心，好难过。吃饱早餐，带大家逛一下这个园区，虽然没看到云海，很难过，但是这个园区我觉得还是蛮漂亮、蛮值得一来的。网络上都说这边是一个云海秘境的露营区，但是我发现这边居然有樱花，你可以看到吗？后面这其实都是樱花树，所以樱花来的时候会就是蛮茂密的，是那种桃红色的山樱花。我们其实沿路来的时候就已经看到路边就有一些樱花了。2月的话，它会非常的漂亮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
这边两侧全部都是樱花树哎，那这两个窟的全部都是樱花哦，所以樱花季的时候，我觉得你们可以提早来预定这个营地。这边是1区，你可以看到它的木栈板是绿色的，我觉得照起来好像就没有那么的漂亮。我比较喜欢那种木头咖啡色的。那你看这些枯枝全部都是樱花哦，这都是樱花树，每一个都是一个木栈板的营位，我觉得这样蛮有隐私的，然后就有一个独立空间，小包厢的感觉很赞。营区进来这边一整排是 A、B、C 区，他们全部都连在一起的。我觉得 A、B、C 区好像差不多因为都是在里面，都看不到云海。他们就是都是木栈板，我觉得非常漂亮。你看，它就是一个木栈板，一人一个独立包厢。然后我看网络上好像有人说，他觉得营位跟营位之间稍嫌太近了一点，但我觉得还行，因为它有栅栏，所以我觉得还蛮有那种私人空间的感觉。可是有个小缺点，你们看哦，这边它的车位虽然跟营位在旁边，可是它这边有一个楼梯，所以就是变成你搬东西麻烦，要搬上搬下。如果你东西太多的话，我觉得搬上搬下比较麻烦一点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它营区这个山路比较窄，然后也比较陡一点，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新手要开车的话，我觉得蛮考验功夫的。除了开车跟搬运东西要注意之外，我觉得其他都还不错哦。隔壁这一侧就是第一区，网络上最推荐的第一区，因为它是整个就是 view 很开阔，可以看到云海。因为我这次是特地来看云海才来这个营区，然后但是我住不到 D 区，我是住 A 区，然后那边真的是看不到景，就有点可惜。所以如果你们真的很想看云海的话，就是建议住 D 区会比较好一点。但是 D 区真的是很难订，好像只有3-4个帐吧。这个就是网络上最推荐的第一区营位，它这边很好，就是它可以面云海，但是 D 区它好像有分3个营位。第一看出去的风景没有很好，你看都被树包围。然后我觉得隔壁那一边好像风景会比较好一点。有云海的时候，这边就可以看到满满的云海。但现在这是雾吗？还是什么的？然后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些樱花已经开喽。如果没有订到热门的D区没关系，因为它这边有一个木栈板，一个平台大平台可以看云海。你看这个大平台，然后它还有就是很可爱，有一些造景，然后还有一些椅子可以在那边坐着休息。但真的太冷了，刚才老板娘看到我说现在0度，我穿裙子不冷吗？完全不知道现在0度哦。下面真的很美。然后这边一样也是樱花树，中间这边还有小朋友的游戏区，然后这个是水池，但因为现在太冷就没有放水了。除了水池之外，还有溜滑梯，然后跟这个摇摇椅的部分，然后中间还有沙池，带你们看一下。就小朋友来这边会非常的好玩就他们会很喜欢。厕所跟冷藏区，然后营区只有一间厕所，可是我觉得厕所空间蛮大，不会觉得太挤，而且我觉得蛮干净的哦。右边的话是厕所，厕所有分蹲的跟坐的，然后你看它超级的大，早晚都会打扫一次，所以觉得蛮干净的。淋浴间的话也是非常大，而且厕所它都有那种香香的芳香剂，所以我觉得厕所很香，还不错，很干净。这边想要特别分享一下，他们这边有附吹风机，然后吹风机是好的那一种，你看。它是很大支的，吹起来很有力，我觉得这个非常的赞。要不然女生真的是吹头发太麻烦了。可旋面，哦，哎，他穿那个他穿那个。小兵，对啊。好爱耶！摸摸它，哇，它真的很亲人可爱耶！哇，好可爱呀！小兵，你看它。这是我的新狗。它叫科学面，然后重点是它这边超可爱，有没有看到？萌萌小公主，它是我同类。公主。而且它一样很贪吃。另外一边。另外一边，这边是你看科学面面宝，它超可爱的，它才2岁，可是13公斤，比我家肚皮重。而且它都不会乱叫，超可爱的。可是刚刚主人说它很容易乱跑，所以真的会跑不见那一种。有好有坏，因为我们家的肚皮是只跟我妹走，然后她是就是可以一个人过得很自在，好可爱哟，有够肥的。面面坐下，皮皮嘞，好乖哦，他在看镜头外的食物。坐下，皮皮不可以动。哇，你是鳄鱼哦。对，你看到已经吃3天。希望这支影片你会喜欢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还有分享给你即将来这个营区的朋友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